大家好，我是孟奇。刚刚去他们这个南瓜大棚看了看，我发现人家这个方法特别好啊，所以说咱们现在一块去看一看。从外边看呢，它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冷棚，但是走近一看呢，里边别有洞天呀。看，他们这个南瓜采用这个搭架子的方式啊，进来一看还是比较壮观的。你看它这个南瓜结好以后呢，都垂在上面，你随手就可以摘下来啊。这个最高的话，你看像我这个身高，可以轻轻松松够到这个顶上边去，所以说这个即使采摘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呀。这个方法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再一个也比较美观啊。可能有朋友会问了，像这个棚这么宽的话，它这个种植密度呢会不会少很多？其实也没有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像南瓜的话一般是不分这个主侧蔓的，像我们一般留2个蔓，你看他们留了1、2、3，他们留了3个蔓。再一个呢，像他们这样种植的话，可能这个密度相对而言会稍微这个小一些，但是说你看看，他们这个产量绝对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呀。你看，像这些南瓜，它结的还是特别多的呀，这样管理起来也是比较方便的。尤其是这个采摘的时候，你人就不需要在这个南瓜秧里边拉过来拉过去了，他们这个随手就可以摘掉。在人家这边转了一圈以后，越发觉得自己这个水平有限啊，所以说还是要来这些地方去多看一看。多学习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孟奇。这个上一期视频发出去以后，有朋友问说，这个南瓜搭不搭架子？这个区别真的那么大吗？咱们今天看一看。这就是南瓜的一个趴地种植大棚，你看它前面种的也是这个贝尾南瓜，但是可以明显感觉没有这个架子上面的好看。像这个的话，他们采用的是这个双蔓。不敢用3蔓了，是双蔓。你看，我发现了什么？这是一个比较奇怪的南瓜呀。这个瓜是已经落地了，不是我摘的呀。这种南瓜我还是第一次见啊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啊，咱们现在就拿这个同样的品种做一个对比吧。这个呢，它全部长在了地上。像这个的话，你如果说采摘的话呢，你需要人在里边趟过来趟过去啊，这个南瓜秧子拿着也是比较疼的。在里边采摘，一个是采摘不够方便。再一个呢，像刚刚那个是这样的话搭一个小棚，但大家看到这个种植密度基本上都是一样的呀，不同是那个可以采用这个3蔓，这个一般都是双蔓。从这个南瓜产量上面看呢，这个区别不太大，因为这个单果种都差不多，基本上看不出来什么呀。但是管理方面这个会省很多事儿，你看像这样的话，你每天这个去采摘瓜比较麻烦。再一个呢，你这个浇水施肥也是比较麻烦的，像那个你可以人在里边随意走动嘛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像那样是麻烦一次可以用这个很长时间，像这个呢你省一次事儿，你以后这个每天都比较麻烦呀。颜值即正义啊，你看看这个棚长势跟那个棚说实话看起来这个外观上面相差甚远啊，所以说我本人还是比较喜欢那种方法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大家觉得哪一种方法比较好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孟奇。在我印象中，一般这个西瓜只有2种颜色，一种是绿色，一种是黑色。但是今天呢，我发现了其他很多不同种类的颜色。这是他们的西瓜大棚，你看前边，像这个颜色，这个花纹，跟大家最熟知的西瓜差不多。但是越往前面，这个颜色越多呀。看这个，这个是比较绿的颜色，它这个花纹是比较淡的，像一般西瓜都是刚刚所见的那样，这个绿瓜黑纹，但是这个是绿瓜绿纹。再往前面看看，与众不同的来了，黄西瓜。这个西瓜呢，它外表是黄色的，连这个花纹也是黄色的，还是比较好看啊，有点像小时候弹那个玻璃球，但是这个大了很多倍啊。看看里边是什么颜色，正好旁边有一个烂的，这个是红瓤的西瓜，黑色的西瓜出来了。你看这个西瓜，它颜色会更加深一点，但还没有达到全黑，同样也是一个红瓤的西瓜。前面的瓜的话，它这个瓜瓤颜色呢已经全部变成了黄色，但是外观呢跟刚刚差不多呀，有这个绿色黑纹的，有绿色绿纹的，还有这个黑色的瓜。当然我最感兴趣的是这个西瓜呀，这个西瓜它是这个
黄色的，淡黄色，它是黄纹黄色黄瓤的纯黄的一个瓜呀。因为像这个红瓤的或者这个绿皮的瓜都比较常见，像这种瓜其实还是比较稀奇的，毕竟物以稀为贵。像这个就是近两年特别火的一个品种，叫彩虹西瓜。它说这个西瓜呢，它从外表上看跟普通西瓜没什么区别，但是掐开以后它有最甜的一个口感，他们说是目前最好吃的西瓜呀。你看介绍上面都讲了天下最好吃的西瓜，不过一直没有机会尝一尝啊。有机会的话我们也想要尝试去种植几颗，尝尝看这个最好吃的西瓜到底有多好吃。看了这么多品种了，大家对哪一个最感兴趣？好了，咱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孟琪。既然来到这边了，不得不参观的一个东西就是这个了，他们做的无土实验大棚。看这个规模呀，这全是人民币的味道呀，确实是气派。走吧，咱们走进去看一看。说实话，进来第一反应并不是闷热，而是凉快。这里边的温度呢，可能比外界还要低。一进来就是一个智慧农业啊，一个精准施肥。你看，他们 A 肥、B 肥、C 肥，他们兑好了肥以后，就直接通过这个管道运输到番茄秧旁边了。所以说，像这个施肥基本上不用管啊，不需要人工，全部用这个机械化来管理，非常先进啊。他们这个无土栽培，它每一个上面都有这样一个管道来给它输送营养。然后这一行番茄采用两边倒，你看这个呢往这边倒，下一个呢往这边倒，然后一左一右，一左一右，一左一右，非常规整，非常好看，基本上都在一条线上边。他们采用的是白色的防草布，大家想想看，白色是特别不耐脏的呀，但他们敢用白色，并且呢非常整齐啊。同样也是品种众多呀，像这个棚里边品种达上百个呀，像这个规模的大棚起码得个几百万吧。怎么说呢，这个个人是不可能达到这样一个规模的。为什么它这个棚里边比较凉快呢？像咱们刚刚在那一侧可以看到都是这个抽风扇，在这一侧就是水帘了，感觉好像这个空调一样，因为这个水分蒸发会带走很多的热量，非常凉快啊。这一套同样也是比较奢侈的降温设备啊，你看全是水。看完以后最大的感受就是气派啊，它这个科技含金量还是比较高的，但是就不太适合我们了，毕竟缺这个。啊，我是孟琪。他们这边虽然说这个投资比较高，但毕竟是这个才开始建没多长时间，所以说很多设备还不完善。像我前面这个大棚呢，就是刚刚建设了一半，这个棚应该是一个育苗大棚，这都是苗床，在前面应该是两个储藏间吧，里边啥还没有呢。不过这个整体设施已经可以了呀，估计等到这个秋天种的时候呢，育苗就可以在这里边去进行育苗了。上面的遮阳设备、左边的水帘以及右边的大风扇都已经全部整好了。为了不影响这个秋茬种植，像有些品种已经开始育苗了，你看上面是用这个塑料膜给它蒙上去的。这边是学盘和机制，像门口的话他们在焊接这个苗床，我还没有见过，咱们一块去看看。这个应该是做水培的这个泡沫板，这边就是一些钢材了。从番茄大棚吹的这个风还是比较凉快的呀，毕竟里边的温度要比外边要凉快一些。哎哥，你们这喊的是啥？是苗床吗？啊，对。速度还是比较快的，估计再有这个一个月的时间，这个大棚就可以投入使用了。